美国警察枪杀一非裔空军士兵。近日，美国佛罗里达州警方在一起执法行动中，枪杀了一名23岁的非洲裔空军士兵罗杰·福特森。美联社援引受害者亲友的话报道称，警方可能走错了案发现场，误杀了福特森。该事件引发美国社会舆论震怒。9日，佛罗里达州警方公布了警察执法记录仪视频，来不及反应的福特森身中6枪，送医后没多久就被宣告死亡。据悉，当时福特森正与一名女性友人进行视频通话，视频通话的录像记录了他中枪后的情况。目前，涉事警察已停职，佛罗里达州执法部门和州检察官办公室正在调查这起枪击事件。